跟我跨过这里，前面就是通往地下暗河的水坑了。每当早上都有非常多鱼从暗河游出来呼吸新鲜空气，而且非常狡猾，只要一有动静，它们就会躲到洞里面去。小声点，千万别把它们给吓跑了。先来打点窝，早上开开胃。这里铅皮稍微要加重一点，不然浮漂压不下去。水深的话大概有1米出头，非常适合。早饭就做好了。刚刚看到好多大鲶鱼、大鲤鱼，看今天我们能不能搞上来。鱼竿我们用这根奥西尼玲珑2.7米的。这条可以，还行。这种个头过山鸡，虽然不是什么好鱼，现在冬天鱼这么难钓，咱就不挑了。快看快看，他们想干嘛？这堆黑黑的，想从我眼皮底下溜走。哇，这也太多了吧！把这里挖深一点，给他们做个陷阱。等下他们从这边过来，只要他们进来，过到里面去。进来之后，我们马上用敲网快速摁住这里。这条有点分量，该不会还是过山鸡吧？哇，大板鲫终于来了！苦苦寻找的大板鲫，在大河钓不到，在这水坑居然找到你了，缘分呐！这里倒不小，哇，又是一条！哇，这也太爽了吧！第2条正经鱼了啊！又一条，鲫鱼彻底进窝了。哎，这个头也可以，你们看，这鲫鱼瘦长的，应该是被饿到的。又来了，哇！我发现这里的鱼力气都还挺大，可以。又来一条鲫鱼，细狗，长的。今天想不发财都有点难了。咦，又来一条，哇，真好，这种感觉好享受啊。不过这里的鲫鱼还是真瘦，长是够长的。哎，这条想搞偷袭，哇，我看到好多鲶鱼啊，怎么钓不到鲶鱼呢？我们现在也是用万能饵啊！来了，哇，这里面除了鱼，那剩下的就是水了。放下去就吃，估计很饿。这条稍微小一点点，不过都差不多。来，哟，可以，力气还不小。这种品种的鲫鱼还是第一次钓到，瘦长的，可能是这种地下河的食物比较少，鱼的密度大。这边再给它挖深一点，这里再打一点窝，看看刚刚想越狱那一帮鱼敢不敢上来吃。又来一条鲫鱼汤。哇，这个头稍微大一点哦，都是瘦的，好狡猾，他们就一直在这个位置，不敢上去，不知道是哪条鱼给他们通风报信，肯定有卧底。算了，今天就不搞了，回去想一下办法，看看怎么对付他们先。今天收获还不错哟，空军好几天终于找回一点信心了。